Apple Watch 跟三星的 Galaxy S20 Ultra 到底有什么共同点？对了，影片开始前，我们先要讲到今天的影片呢，我们会有一个抽奖活动，那会送出一个非常贵重的苹果产品，就是 AirPods Max。对，这个就是当初缺货非常久，将近2万块的最贵的苹果耳机。抽奖的办法，我们在影片之中会慢慢的透露出来，然后记得把影片看完，看到最后，那我们会跟你讲怎么抽中这个产品。OK， 到底苹果手表跟三星的这支 S20 Ultra 的关联是什么呢？其实就在他们的荧幕上面。先讲苹果手表好了，因为很多观众在我一开始拍苹果手表影片的时候，就常常问我说，这个玻璃保护贴到底怎么选？因为他们可能有一些经验的，我自己也是一样，可能自己去买一些玻璃保护贴回来贴之后，可能刚贴上去还可以，但是你慢慢使用它之后，可能你用洗澡啊、去游泳啊，或是有些热胀冷缩的情况下之后，荧幕就会开始出现一些气泡在这保护贴里面。所以呢，很多观众问我这个问题，我也一直试着找出不同的解答。那我觉得我现在找到一个蛮好的产品跟服务可以推荐给大家。同个时间呢，在这个三星的 S20 Ultra 上面也是侧面一个曲面萤幕。那这个玻璃保护贴的话，它的解决方式有2种。第一个，我看过有人的贴法就是它只有贴它平面的部分。那这个其实在先前的iPhone 上面也有人用这种方式解决。可是因为它毕竟操作的时候，很多时候是可以从侧边滑进来操作。那这种只有贴平面的地方的保护贴，在使用上就没有那么顺畅，而且在整体看起来也没有那么美观。那所以呢，到后来其实有慢慢有一些整个有弧度的这些玻璃出来去解决这个问题。可是到现在新的比较几代之后，它开始有萤幕下的指纹解锁、超音波解锁之后，这个又产生了一点问题哦，就是如果贴着保护贴上去之后，它指纹解锁就会变得不灵敏，或者甚至不能使用。那这种情况下，也很多观众问我说：“这个情况怎么办？”那我甚至也看到有人就是根本就是没有贴，那我觉得这个是蛮危险的。那第二就是说，他们还是保留着原厂送来的那一层保护膜。其实我先前也是这样子，可是它的触感就是没有玻璃那么好。那我先前还有看过有人去贴一种玻璃中间还有开一个孔，就在指纹解锁的地方开一个孔，然后去贴这种玻璃贴。那我觉得如果现在有这种解决方式的话，就整个萤幕把它保护起来会比较好。因为你开一个孔，你贴保护贴就是为了萤幕不要去刮伤、去碰撞，结果你又去开一个孔，让它有一个最重要的超音波指纹解锁的地方有一个孔在那边，这样好像不是很安全。这个方面呢，我也在同一个地方找到了解决。那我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它整个制作的过程是怎么样，然后等一下会再回来跟大家分享使用下来的心得是怎么样。我这边有这一台 Samsung 的 S20 Ultra， 然后我就是一直还没有去包膜，然后我的保护贴也没有贴。哦，对，那我现在是贴原厂的这一种。对对对，我从出来到现在就一直还没有换，因为我就是很担心，很多人说它的指纹辨识在贴了之后会很不灵敏。我们的话，指纹辨识不影响，然后触碰也不影响到。触碰也不影响。对，我拿下版型给你看。OK。先帮你比对一下手机壳。你的壳 OK 不会影响到，然后我们贴的话是这一款玻璃的保护贴，5D 果冻胶。OK。我们上面是一层玻璃，然后后面这一层呢会上一个果冻胶，它果冻胶是有干了有个弹性，你撞到它可以全面做吸震缓冲，保护性会更好。哦。然后指纹辨识完全不受影响。因为我现在都是用 iPhone， 所以因为 iPhone 没有指纹辨识，所以我现在就蛮担心这一点。OK， 所以贴完之后会可以测试。对对对，我们贴的过程中也会测试一下。第二部分就是我的苹果手表，这边也是可以贴吗？也可以，它贴的话其实也是贴这个跟这个一样的，然后版型的话就像这样，稍微比较小一点点。对。那它为什么会比较小一点点？是说保护壳？对，壳的部分。哦。因为就跟这个一样，这个的话也是要稍微贴的非常的密合，避免去装壳的时候也可能会影响到。OK， 那壳的部分你可以挑选，就是看你有没有喜欢的。那你有喜欢的，你可以带来，我们帮你评估一下，看可不可以装这样子。那如果我裸机使用的话，会不会装这个就不会影响到？就 OK 这样子。它的价格大概是多少？我们现在有一个优惠，就是你加入我们的 LINE， 从我们的会员填一下会员资料，我们都可以帮你做85折优惠。哦。然后加上我们的 LINE 的部分有一个购买记录。我们保护贴的话是3个月内有5折优惠，你不小心有撞到、破掉、有刮伤带回来，可以直接享有原价的半价。然后你回去如果使用上有什么问题，像什么可能浮起啊，或者说壳不小心自己试装的时候挤到，没关系，你带回来，我们帮你评估一下。如果真的是壳的问题，我们就免费再帮你重贴啊。这个壳对壳的部分，你可能就要就是舍去，不能装了。OK， 就要看壳。我们还有售后服务。这样的话大概多少钱？我们正面保护贴啊，这个的话是1980手机的部分，然后 Apple Watch 的话是990。
OK。然后刚加入 LINE， 填一下资料，85折，弄到好是2524。对。OK。请问时间大概会多久？差不多给我1个小时左右可以完成。等一下手机 OK 交给我们清洁一下 ，OK， 然后我们就帮您送到无尘室，帮你们做施工这样子。OK， 好，谢谢。手机包好喽。OK， 小小的指纹。OK， 没问题。你要不要再关掉一次，再试试看？好，再试一次。稍微辅助一下。谢谢。真的很灵敏。然后回去的部分呢，建议都用干布擦，尽量不要用酒精。不要用酒精擦。对，因为我们上面有个抗油污的涂层，它是可以减少指纹粘附的。那如果你常用酒精擦的话，消耗比较快。谢谢。那可不可以看一下苹果手表的？听人家说贴会有问题，就是它可能在进到 App 的时候，那可能上下没有那么灵敏，叫不出那个，没有问题。所以大家在贴的时候都要注意这一点，我觉得就是滑表面的时候是不会有问题。我们的话可以测试，如果现场有问题，可以马上再帮你做调整。OK， 好，感谢，这一次都很满意，那我们就可以来结账，谢谢。好 ，OK， 谢谢。OK， 好，那我们就回来讲一下我使用心得。OK， 那首先我们先来讲这个三星的 S21 Ultra。那很多人就是担心这个指纹解锁是不是很不灵敏？那我可以再测试给大家看，我可以一直就是影片也不用剪，就是让大家看说我指纹解锁100%没有任何的问题。那其实在现场它施工完就会让我去测试啊，可是我觉得有时候就是长期使用下来，就看它里面的 UV 胶会不会有一点变质什么，看会不会去影响到这个指纹解锁。那这个指纹解锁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那据他们店家的说法，就是他们在玻璃跟 UV 胶上面有找到一个新的解决方式跟一个新的技术，让这个指纹解锁可以完全得到解决。所以呢，我觉得台湾厂商研发的速度真的是也非常快，不管是保护性啊，它的触控的滑顺性，还有它上面的镀膜都是还是非常的好。最重要的指纹解锁没有任何问题嘛。OK， 所以我非常推荐。那第二个就是我们来讲到苹果手表。那这1个月我使用的方式，大家如果是我长期的观众的话，应该知道我是会带着我的苹果手表洗澡的。那就是我从第一代开始使用方式，我的习惯就是这样子。那我建不建议你这样做呢？这个是你自己的选择，只是我习惯都是会带着苹果手表洗澡，顺便洗它的表带，把里面清干净。那 UV 胶很多人会担心说，因为毕竟是有点水性，会不会说带着洗澡这个胶开始脱落啊，有一些气泡进去？那基本上这边你可以看，没有任何的边缘都没有任何东西跑出来。OK， 那也没有什么脱胶啊，整个气泡跑进去的任何问题都没有。那在触控上面呢，经过这1个月的使用，也没有任何的改变，就是说整个在触控啊体验上面，跟我没有贴的感觉基本上是完全一样的。那这一点也排除大家先前有对如果你要贴萤幕保护贴的话，会影响到整个操控感。那据小豪包膜的说法，这也是他们在 UV 胶跟玻璃上面有下一点功夫啊。那这个到底是做了什么改变呢？这个说真的，他讲了我也听不太懂。对我而言，使用者而言的角度就是他使用上跟没有贴的感觉一样，这样就好。那其他的技术性的问题就留给他们自己。OK， 好，所以这支影片就是分享一下小豪包膜使用这2个都是玻璃的，然后还有 UV 胶的方式去解决这个曲面萤幕的问题。那在触控上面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第二个就是在三星的 S21 Ultra 上面的指纹解锁也完全没有任何问题。那这个都是我使用了一段时间下来的感想。那所以呢，大家如果在不管这2个产品啊，或是你有任何产品有萤幕保护贴啊、曲面萤幕保护贴的需求的话，我都蛮推荐小豪包膜的店。那我个人去的话，我觉得那个店的体验感很好了。我就是把我东西交给他们，然后就可以到上面去休息啊，然后喝茶啊，用它的按摩椅，然后大概1个多小时之后就完全好了。那在之间如果我要下去看它施工的过程也是没有问题。那另外一点我蛮喜欢的就是很多人可能担心就是说你的一个那么贵重的装置交给他们，那其实他现场都每一个包膜师的前面都有一个摄影机在那边拍。对，我那天进去还看到有人把劳力士的手表交给他们去包膜。那据说他们这个是目前好像
像就是有一些比较熟客，他们提供这些服务，然后再来他们也会推出这个服务给所有一些贵重的手表要去做包膜的人，他们也会提供这样的服务。哦，对了，我忘了讲，今天呢会抽出一台 AirPods Max， 有看影片的观众呢，你既然都已经看了，我觉得就来参加一下。那关于留言的规则，你们就可以在下面留，比如说小号包膜赞，我们就会从所有的留言里面挑出有讲出这几个字的留言里面去筛选，那有一位幸运的观众呢就会赢得 AirPods Max。好，那大家不要忘了去下面留言哦。OK， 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就是分享我这个使用小号包膜他们提供的这个服务啊，荧幕保护贴的整体的感想。大家如果有需求的话，也可以去体验看看。我是苹果店，我们下次影片见喽，拜。鞋子的话是这只是这边。